下午3点钟，欢迎大家持续锁定 T 台消费线，我是慧仙。首先要先来关心的就是天气相关了。来看哦，这台风来势汹汹，虽然现在距离我们还有一定的距离，可是提醒大家，今天从礼拜4开始，一直到礼拜6、礼拜天，天气状况都会不太稳定哦。所以如果你们有安排一些户外活动的话，尽量要避免了。我们来看看现在强台8威的最新动态。刚刚有跟大家提到，今天呢，它就会达到整体强度上的巅峰，因为接续到了礼拜4之后，它就会慢慢的北转。那北转之后，环境上不利于发展的关系，所以呢，预估它会以中台的上线，然后强台的下线接近到台湾附近。那到底会不会影响到台湾？答案是会的。可是会不会直接侵袭到台湾？现在呢，路径上都还有一些不确定性。不过各模式的预测开始都有一些狭幅的收敛咯。那大家要关注的就是高压的强弱。如果高压比较强一点，它更往西偏一点，当然对台湾来说，整体而言侵袭的几率就会扩大。那如果说它更加的往北转的话，对我们来讲就是稍微也会少到暴风圈，但无论如何都会影响。原因就是因为这颗台风它的暴风半径非常的大，大概350公里左右，所以非常大颗情况之下，无论它怎么走，其实它的外围都会扫到我们，首当其冲，包含北部地区，包含在宜兰，在东半部，一定要多加的注意。接续我们再来看看周5、周6时间点，就是它最靠近我们的时间，所以到时候全台各地都会有雨。其实从礼拜4开始的时候雨势就会逐渐的增加了，因为外围的水汽、外围的环流，慢慢的就会扫进来。不过在礼拜3之前，各地天气都还算晴朗。我们也再来看看。大家最在乎的当然就是台风假，不过现在讲台风假其实都还太早了，原因是因为它离我们很远之外呢，当然还要再进一步来看。现在气象署就来讲说，最快礼拜4的白天就有机会发布海上警报，那么到礼拜4的深夜到礼拜5这段期间有机会发布陆上警报。可是当然这还是目前的预测而已，都还会进一步的再调整。我们也来看目前气象署根据124小时台风暴风圈侵袭几率当中，整体而言，在侵袭几率最高的地方就是出现在基隆，大约63%，台北呢61%，宜兰62%，新北也有60%左右。所以主要在东北角一带，还有在花东一带要多加的留意。那当然，这个数据它其实在每个3小时左右吧，就会进一步来更新。如果大家有兴趣，也可以在气象署进一步来看看。但是呢，这不断更新情况之下，越近之后才会更加准确。大家最在乎的是，那这雨会怎么下呢？我们来看从今天开始到礼拜3，还是持续受到高压笼罩的影响，所以主要是午后会有雷阵雨，包含北部地区、南投各山区午后雷阵雨，但可能会有局部比较大的雨势。我记得刚刚在留言区就有网友说，在目前台北已经开始下雨了，所以提醒大家，最近午后外出的时候，伞呢还是要带着哦。再来看看礼拜4，刚也提到。台风在北转过程当中，开始有一些水汽会扫进来了，所以北部地区北桃转为阵雨跟雷雨，南部地区跟山区也会有午后的雷阵雨。接续周5、周6就是台风最靠近我们的时间点，所以周5、周6这2天更加留意，全台各地都会有雨，尤其哪些地方留意？北部地区的山区，还有在宜兰中部山区，可能都会有豪雨以上的等级。礼拜天之后，台风逐渐远离了，可是东南侧地方，还有在西半部，还是会有局部性的降雨，所以本周的天气状况让大家参考。一定都要多加注意。接续我们再来看看的是这强台来势汹汹之外，台湾、日本跟韩国之间的航班也可能会受到台风的影响。最怕的就是航班取消，或者是住宿已经定下去该怎么办呢？旅游达人也有建议。强台8威步步逼近，台湾、日本、韩国之间的航班都有可能受到台风影响。最怕天气因素造成航班取消或是住宿不能退，运气不好，损失可能会到上万元。旅游达人提出4点建议：第一，如果航班刚好落在台风可能影响的高风险日期，现在就可以先确认自己有没有旅游不便险，而且理赔项目非常重要，要看有没有包含班机延误、旅程更改、额外住宿、额外交通这类项目。第二，确认住宿免费取消期限。
如果不能退，也要先问能不能改期。如果免费取消期限快到了，建议可以考虑改定可以免费取消的房型。第三，检查前面2天的行程里有没有已经预约的付费行程，现在就可以先确认取消规定。第四，要注意航空公司的特殊退改票公告。台风快来的时候，航空公司有时候会先发布特殊退改规定，只要航班日期、航线、票种符合公告范围，即便航班还没有正式取消，也可能可以先免费改期或是申请退票免手续费。好，那我们再来看看是台东的热气球嘉年华5号傍晚活动结束的时候，出现了一个有趣的画面，就是今年主题热气球吉伊卡哇竟然被捕捉到出现了厌世的表情，惹得现场观众哈哈大笑。主办单位也提到了，这是因为1天2次活动结束都会固定消气来保护热气球，尤其在这个周末可能有台风逼近的关系，所以现在要根据风力跟雨量启动防台机制。民众边录影边笑个不停，因为眼前的吉伊卡哇竟然出现厌世表情，最后更直接倒地趴下，惹得游客哈哈大笑。老人的吉伊卡哇变这样也很可爱哈。这是今年台东热气球嘉年华5号傍晚的有趣画面。民众说，由于隔天是周一上班日，吉伊卡哇一副不想上班的表情，似乎跟游客有同样默契。我觉得就跟布农族一样消气，变瘦了。就是下班了可以放松一下。2、1，开幕！今年台东热气球嘉年华重头戏就是这颗全球首例的吉伊卡哇热气球。原本是元气满满的模样，每天2次的活动空档，本来都要泄气收藏，但由于这个周末又有台风逼近，恐怕到时候活动还得提前暂停。台风确定它再会来对我们的观光或者对我们的活动造成侵扰的部分，我们一定会提早来宣布。根据以往经验，只要风力超过7级或是下大雨，活动就会取消，甚至发布路上台风警报，也会提前停止活动，让店家进行防台，但也因此影响到当地的订房情况。目前我们各馆也会密切注意相关的气象动态，好，那一切会以客人的安全为优先考量。由于距离周末还有好几天，订房情况还不明朗，但饭店业者确实已经收到不少询问电话，而他们除了一边处理房屋状况，也同时进行防台，只希望台风过后把损失降到最低。TVBS 新闻古和纯台东报道。好，那么当然，这8位台风来了之外，大家最担心的就是影响到行程，尤其在这个周末是要举行大学分科测验的，因为放了暑假，所有的家长都已经订好出国机票，而且担心如果部分地区补考就会有公平性的问题，所以我们看到之前2004年闽都丽台风也有类似状况，当时有部分的考生没办法抵达考场，大考中心就办了补考，同时以增额的方式来录取。那这次到底会怎么做呢？我们来看报道。8号台风持续朝台湾逼近中，但这回恐怕会影响到大考。周六周日即将举行的分科测验，让不少家长跟考生好焦虑。台风搅局，网络上也有不少讨论，因为已经开始放暑假，所以有家长早就订好考完隔天要飞出国的机票，也有人担心部分地区延后补考会有公平性的问题。觉得心情还是会有点受影响，又有种原本的计划被打乱了。考卷应该不会一样，对，考卷不会一样，那就会担心公平性，可能就是前面考的就是会的我比较多，然后补考就是我会的会比较少。前一次有类似状况已经是22年前2004大学指考，也就是现在的分科测验。闽都丽台风来袭，中南部发生7日水灾，部分考生无法抵达考场，后续大考中心针对114名受灾生办补考，同时以增额方式录取。唯一一次延期是2021年爆发新冠疫情，指考破天荒延期25天，放榜时间也跟着延后。自然是补考的话，当然考卷上面就不会是一样，一定是用另外一份试卷在进行。那当然只能说尽量在比较确定、比较公平性、难易度比较相近的情况下去进行。如果说大考中心不希望说影响到大学端太多时，那他可以变成说要去压缩
后面的一个行程。大考中心说，原定周2、7号就会开放应考资讯和市场分配表查询，但针对8位台风，应变小组会议排定周3、8号召开，包含气象署、疾管署、招联会、考分会、高教司等单位一起讨论，以考生和事务人员生命安全为前提，实施应变措施，会及早对外发布讯息，以降低考生和家长心理压力。TVB 的新闻刘成武婷台北采访报道。那么现在是暑假期间，要提醒大家去海边玩也要注意安全。来看一名年仅16岁的高中棒球少年，跟同学到屏东东港大鹏湾附近海域来戏水，结果被海浪给卷走。警消就出动大批人力，将近2个小时，终于把人给找到了。但是送医之后，还是不幸身亡。据了解，这一名少年他是高雄普门中学棒球队的投手，在全国赛事都有亮眼的表现，被师长形容很认真，而且孝顺。下个月他就要满17岁，没想到发生意外。海浪打上堤防，这浪高看起来相当危险。而在一旁的岸上，只有海巡署人员及消防局人员，因为传出有民众失踪，紧急搜索。经过快2个小时，终于找到溺水的民众。警消将人拉上岸时，人已经没有了生命迹象。大家都在跟死神比速度，但最后送医后还是宣告不治。而溺水的是一名16岁的棒球少年。没想到暑假才1个礼拜就出大事，屏东东港大鹏湾附近的海域，5日下午传出一起溺水事故，3名高中生一起相约戏水，而溺水的16岁少年直接被民众目睹他被海浪卷走，其他2人吓到赶紧上岸报警。消防局则出动3艇以及2架无人机，35名的警义消会同海巡一起寻找，但最终还是救不回宝贵性命。哇，这个球裁判没给，129公里的内角速球。根据了解，这名郭姓棒球少年就读高雄一所棒球名校，目前旅外的球星以及多名的职棒好手都是从这所学校出身。而郭姓少年自小就开始打少棒，担任投手位置，曾经帮助学校手下分数1分之差夺冠。2025年东岸联盟 U18 棒球锦标赛，郭姓少年中继2局无失分，比赛成绩优异，表现都非常好啦，也很孝顺啦，孩子在学校的。都很正常安尼啦，也很认真、很刻苦安尼，个做友好安尼，很孝顺安尼，也很贴心安尼啦。一个独子，所以说父母亲很难过。校方表示，郭姓少年相当孝顺，不仅比赛在校成绩也是相当优异，不料却发生憾事。6日一早，检察官以及警方到殡仪馆相验，妈妈在现场崩溃痛哭。5日一起到海边玩的同学也在家属的陪同下现身。曾经站上投手丘为球队守住胜利，下个月就满17岁的郭姓少年，如今人生却提前画下句点。原本充满希望的棒球梦，永远停在16岁。体育别新闻中讯徐继宏、吕东升、屏东、高雄综合报道。好，再来关心食安上的议题。现在有1300公吨疑似是致癌油品流向全台的下游业者，食药署在公布全台257家受影响的厂商，并且要求依照3阶层揭露的原则来办理。不只是问题油品必须要下架，使用受影响油品超过20% 的加工食品也得预防性下架。其中当然就包含知名的品牌跟连锁通路都在名单当中，就希望业者可以主动揭露。从北到南，一整串名单，食药署剔除原本291家业者重复部分，公布全台受到致癌油影响的257家下游厂商。用到这个油的产品一律揭露，让民众知道。同时要求所有使用到问题油品的下游业者，依照3阶层揭露原则办理。3阶层的揭露是：第一个，混合油预防性下架，超过20% 以上的使用到这次的大豆油中联相关大豆油。下架，预防性下架。第3个是其他一律揭露。第一层产品3号中午12点前已经下架，但据了解，1300公吨致癌毒油流向泰山、福寿及福茂等品牌。虽然有部分产品不在公布名单内，业者还是得依照第2层预防性下架，避免出错。有些人还是会没看新闻，或者是不知老人家，或者是没有听身边的人讲的话，还是会不知道。我有固定吃一个牌子的油，而且都是朋友送的。自己在家煮还有发生这种问题，你说我们该吃什么？预防性下架包含原型油品，像是调和油，还有使用受影响大豆沙拉油，含量20%以上的加工制品，也进一步要求业者自主揭露。除了路易莎、联华、桂冠、味王等前2波已经公布的知名业者，还有新曝光的品牌中标，包括连锁卖场万家福。不过他们表示已经没有相关商品库存，今年度针对重金属及苯醃皮的检验也符
符合法规要求。连锁面包店布列德则第一时间清查并销毁有疑虑产品，已经没有问题原料。而专家研判，这次致癌油的元凶疑似就是巴西黄豆，没列出来的油品同样得彻查，甚至未来要更完善相关规定，强化油品安全管理。TVBS 新闻综合报道。好，那我们再持续来追踪这中联油品验出致癌物超标衍生食安上的争议。总统赖清德也提到了，他说面对中联油的食安事件，没有妥协的空间，因此提出了4点说明，包括停产、下架、预防性下架、究责，绝不会宽待。政府秉持食品安全第一的原则，也就是在政策执行上是完全没有妥协的空间，该究责就要究责。绝不宽待。致癌油窜全台，延烧5天，总统赖清德首度发声，该调查就调查，该下架就下架。该预防性下架就要预防性下架，2级的产品也要全部预防性下架。总统重话谈食安，也要中央地方一起合作，但棘手的也包括学校很多都曾使用问题油，大概都是在4月出货的批次。那我们全联会也发文给各地方工会跟会员，请他们配合下架。其实现在很乱我觉得那个卫福部现在所谓的2期的油要回收，他们写说20%，还有20%的有问题的油，但是20%有问题的油到底是什么产品？团膳业者喊话，资讯应该更清楚统一，因为双北学校营养午餐都受毒油波及。台北市一共有42间学校，包含3家幼儿园、8间国小、24间国中以及7间高中。像是东湖国小也发出公告，校方调查出2家供应厂商。另外，新北市府也公布，包含忠义国小、淡江高中等50所学校受到影响。毒物科医师严宗海就分析，食用油验出致癌物苯偏比超标，对孕妇和婴幼儿影响最大。而无毒教母谭敦慈也透露，要减少伤害其实不难，尽量不要给小孩吃一些烧烤啦、油炸，要多喝水。那再来高纤的食物，我其实是蛮鼓励的哈，像是绿色的蔬菜，在家里呢开火就开吸油烟机，熄火之后继续抽5分钟。阻断来源，降低伤害，政府资讯透明，才能让民众和业者有所依循。TVBS 李国祥、佩瑜台报道。好，所以有食安连环爆情况之下，就在留言区跟大家一起来讨论喽。你们现在还会尽量去外食吗？还是说自己煮比较安全呢？现在油品出了问题之后，我们来看看在留言区一起来互动的是，那刚刚其实有提到适足熬夜51% 的人都认为说根本就没有睡饱。那接续我们来看新的话题，来看食安连环爆，知名的大厂泡面沙拉酱、水饺等等都中标，你家冰箱有没有躲过呢？4个选项当中，第一个出事品项刚吃完，但是安啦吃不死人；第二个手边刚好有中标品项，准备拿去退货；第3幸好没有买到，但现在外食心嘎嘎；第4外食或自己煮的都难逃，多吃花椰菜来排毒。你们是哪一种人呢？欢迎你们在留言区一起来投票，告诉我们。等一下也进一步的来看看大家都选什么。好，接续来看现在进入到暑假之后，也是旅游的旺季，移民署最新公布违规数据，去年有542人自行携带猪肉制品入境，挨罚了。进入暑假，民众喜欢出国旅游，但是采买伴手礼可能要特别注意了。移民署指出，根据关务署统计，查获的违规案件以旅客自行携带猪肉制品入境最多，其次是国际快递包裹。去年就有542人因为违规携带来自非洲猪瘟疫区的猪肉制品入境，依法被开罚了20万元。另外还有144名的外籍旅客因为无法缴清罚锾，被拒绝入境。事实上，台湾也在今年4月6号获得世界动物卫生组织正式认定恢复成非洲猪瘟非疫区，并成为亚洲唯一同时维持口蹄疫、猪瘟及非洲猪瘟3大猪病非疫国的国家，成果得来不易。因此也提醒说，民众在国外购买伴手礼的时候，要避免携带香肠、腊肉、火腿、肉干、肉松、肉粽等猪肉制品，以及含猪肉成分食品返国，以免触法受罚。好，再来看看是华信航空正式申请停飞花莲2条国内的航线，因为长期载客率都低迷，几乎是飞一班就赔一班的状况，甚至恐怕造成今年亏损达到7000万元。
华信航空已经在6月下旬向交通部民航局提出申请，将暂停高雄往花莲及台中往花莲的定期航线。华信航空表示，高雄、台中往返花莲2条航线长期载客率低迷，高雄往花莲平均只有大约2成，台中到花莲大约3成，甚至曾经出现高雄飞花莲班机全机只有5名旅客的情况，几乎是飞一班赔一班。如果以目前油价及营运成本估算，2条航线今年亏损恐怕达到7000万元。因此，公司基于营运考量提出停飞申请。华信航空指出，即使未来获得民航局核准，仍需依法公告2个月，期间也可能因为补件等程序影响时程，因此目前无法确认实际停飞日期。华信航空表示，如果花莲2条航线最终停飞，释出的运能将视季节需求调整，优先增飞需求最旺盛的金门等离岛航线。而民航局证实，目前已经收到业者函报及相关资料，会检视业者提出的营运及财务说明。后续将依规定审查，并兼顾旅客运输需求及权益保障。再来看看，是有民众在国道1号北向台中大雅路段，就看到一名男子在内车道奔跑，吓到赶快把这影像拍下来。不过国道警方说，已经接获通报，男子违反了道交法，要罚6000块钱。Run away， 大哥，这里不是让你 run away 的地方啊，这里是国道，你怎么在这里跑步？不知道，他是跑步。这个小屁孩，连小朋友都不敢置信，男子怎么会在车速快的国道内车道里疯狂往前跑？事发在国道1号北向171.6公里到171.4公里左右，也就是台中的大雅路段。男子内侧路肩奔跑，国道警方表示没有接获通报。本案本大队尚未发现民众检举及报案，应该时段路段查无交通事故。本大队后续将调阅相关影像，并通知当事人到案说明，调查厘清。警方说，在国道车道上跑步已经违反道交法第33条第4项，最高可罚6000元罚单。呼吁有民众看到行人误闯国道，可以拨打电话来报警。国道不是 run away 的跑道，一旦酿祸，不止荷包失血，更可能赔上自己的性命。不知道他是跑步。跑步，这个小屁孩。TVBS 黄国军领宣台中报道。也是很危险的来看到新北市林口出现一名夸张的骑士，趁着停等红灯的时候，直接在车阵中大秀台步，甚至绕着别人的车辆来走，让后方驾驶都看傻眼。尤其绿灯起步的时候，目击到骑士蛇行乱窜，行车状态也不太稳，怀疑是有问题。目前警方已经调阅监视器，要确认如果违规就开罚。驾驶在路口停等红灯，远远看到一名男子站在另外一辆的车子旁，接着他绕过车头停在另外侧，双手挥一挥，再次回头，一个红灯的时间，这骑士把马路当伸展台，戴着安全帽走还不够，脱帽之后也不管有车开来，就站在中间分隔道，眼看在20秒就要转为绿灯，骑士向后方的红牌重机挥手示意，回到自己的机车上。对，当时我是远远的看到他下车，我以为他就是跟前方有碰撞还是怎么样，结果后来因为前方等红灯，我就跟着往前就停下来，结果才发现他是下车在那边走秀，像那个 model 这样子，实在有点离谱。目击民众透露，当时这名机车骑士行经新北市林口文化3路以及中山路口时，车子停等人就走下来，原本以为是行车纠纷，但后来绿灯起步，发现对方疑似涉及危险驾驶。后来往前骑的时候，因为那个时候号志灯有连锁，就是都绿灯，他就骑一骑，他就突然很快的就切到路边停下来，然后又突然又切进车道，一直往前骑。大热天的不顾自身安全，穿梭在车阵中走秀，脱序的行为不仅让路过驾驶捏了一把冷汗，警方也介入调查。若被认定无故在车道上停止、妨害交通或是在道路上嬉戏，这场马路秀恐怕会换来几张罚单，让荷包失血。TVB 新闻李杰、郑世文、叶军新北市报道。好，我们再来看看，是新竹的竹东有民众目击说，一辆货车开得很快，但后车竟然是完全没关。更夸张的是，车上的推车甚至飞了出来，直接躺在马路中央，差点引发了车祸。事后店家出面道歉，说是新员工的疏失，疑似操作不当，导致后车门打开了。一台货车从骑士身旁高速开过去，但仔细一看，后面怎么亮亮的？原来是后车门根本没关，看起来超级危险，而且车厢里面已经空空如也。货物早就沿路掉，甚至连推车都飞出来，直接横躺在马路中央。但因为当时天色太暗，
目击民众担心发生车祸，赶紧先把车停靠在路边，并按喇叭提醒后方的用路人要小心。等到车流量变小，这名男骑士立刻将推车移到路旁，就怕有人没注意发生危险。这起惊险事故就发生在4号晚上10点多，新竹竹东镇的长春路3段。当时目击民众真的替大家捏了一把冷汗，幸好其他骑士反应快，立刻闪避，才没有造成车祸。据了解，这台货车是一家烟酒专卖店的配送车，店家事后也赶紧发文道歉，坦诚是员工的疏失，开车的是新来的员工，疑似因为操作不慎，才导致后车门打开。这样子是没关好嘛，所以就很容易跳起来。就是这辆货车，店员一边示范操作，一边讲解。这个车门还得让员工用力压，来回关了好几次，才好不容易关上。店家也表示会严格要求所有的配送人员，出车前必须检查相关安全措施，避免类似状况再发生。TVBS 新闻陈世明、罗乔勋、谢婉婷新竹采访报道。Hello， 大家又来到了每周一仙女科技报报时间。今天我们一样帮大家重点整理了最新的3C 资讯，也欢迎大家如果有想要了解的，都可以留言给我们哦。进一步会整理成懒人包给大家来参考。那么今天有哪些重点呢？我们就一起来看看吧。首先来看到是下一代 PS6， 一直都是很多玩家敲碗的产品。现在还有爆料指出 ，Sony 可能同步开发一款掌上型的游戏机。那么很多玩家都很期待 Sony 可以重返掌机市场。虽然说在2024年的时候，很多玩家知道当时有推出 PlayStation Portal 遥控游玩的装置，但是呢，跟掌机还是不太一样的。而他们的执行长西野秀明也发表了最新的谈话，指出下一代 PlayStation 将会不局限于客厅，希望打破旧有的印象，所以被外界视为说可能是在暗示真的有掌机。不过大家也知道，机体等等的价格飙涨的关系，因此市场传言下一代 PlayStation 售价可能就不会太便宜喽。那么到底有没有机会在2027年底亮相，也都还是未知数。再来看看是生活上的议题，可能有不少通勤族已经开始使用这个功能了。台北捷运从7月1号开始全面开放信用卡，以及绑定 Apple Pay、Google Pay、Samsung Pay 的行动支付感应进站，也就是民众可以直接用信用卡或是用手机逼一下之后就可以进站。那么其中果粉们最期待的当然就是 Apple Pay 快速交通模式也已经启用，不用解锁手机，也不用唤醒萤幕，只要把手机靠近闸门之后就可以感应进站。那么就算手机没电，在启用快速模式的情境之下，依然是可以刷卡的。以后大家搭乘方式更加多元了，但是要注意，如果你是 T-Pass 的月票，那不是每一种方式都适用哦，必须要是具备悠游卡的服务才可以用。再来看到很多人天天都要使用 AI， 那么相关 App 的功能当然也是非常重要的。现在 Google 宣布了 Gemini App 的个人化图片生成功能正式免费开放，不再限定 Google AI 付费订阅才可以使用。那这项功能其实就是整合像是个人智慧、Nano Banana 图像模型以及 Google 相簿，让 Gemini 可以根据使用者平常使用的 Google 服务，了解更多个人的资讯。也就是说，只要取得了使用者的授权 ，Gemini 就可以参考像 Gmail、Google 相簿、YouTube 以及 Google 搜寻记录等等资讯，当作是生成图片时候的背景情境，也不用再手动上照片。但是呢，免费版目前只在美国推出，也必须年满18岁。再来提到 AI， 很多人都加入的新趋势就是养龙虾。大家有养龙虾吗？ AI Agent 在兴起之后，知名的工具 OpenClaw 正式推出手机版的 App， 苹果 App Store 和 Google Play 都已经上架咯，让使用者随时都能够透过手机养龙虾。也可以使用的功能包含像透过 QR Code 或是设定码，以及私人的 OpenClaw Gateway 来配对。那么在手机上跟 AI 助理聊天，支援语音模式，另外还可以在手机上检视并且核准 Gateway 执行的各项操作。不过，使用过手机版的部分使用者觉得好像不是太好用，似乎存在部分的 bug 之外呢，配对过程也容易失败，所以大家可能要再尝试看看。
最后再来看到，大家几乎每天都会使用到的 LINE 又改版喽，推出全新的电商专属页面逛逛，把 LINE 购物、LINE 礼物、LINE 旅游以及官方账号商店变成是一站式的生活跟消费入口。上周我们也跟大家来介绍 App 底部中央位置的 Vun 功能已经移到首页了，现在这个 C 位就由逛逛来接手，主打专属的优惠，送礼物给好友，也有购物笔记可以随时记录。一方面是增加商机，当然用户也有新的购物体验。那么看完了本周5则科技跟3C 快讯之后，你们对哪一则最有感呢？一起来留言告诉我们，这些功能使用之后，你有哪些心得吧？好，刚刚我们看到了5则科技的快报之后，大家对哪一则最有感呢？那么当然提到 PS5、PS6， 很多人都说期待新机出现，但最怕的就是涨价。尤其我们看到现在苹果啊已经提到咯，包含像 iPad 啊，还有像这个他们的 Mac 等等都要来涨价之外，到底怎么样省荷包？果迷们都想问。那我们就来看看咯，现在苹果的通路商，也就是 iStore， 现在说从今天开始要举办特卖会咯，一连举办到7月8号。那么地点在星光3月、信义新天地 A9 之外，我们就来看看这一次是哪一些优惠。其中当然卖的是福利机，也就是他们之前可能是一些展示机，之前有开装过的。那现在 Mac 跟 iPad 最低4折 ，iPhone 6折起 ，AirPods 5折起之外，具体机型要看现场。也提到说 Apple Watch 极少量。那么现在到底的折价多少？以这个 M4 的 MacBook Air 15寸来说，就是从4万多块变成2万多块。另外像 iPad Air 11寸的 M3 也从19900变成12500，iPhone 16呢19740块钱。所以这是部分福利机的价格，他们也有规定在今天的时候是要领取号码牌来进去的，但明后2天就可以自由进场。不过当然这些都是限量的商品啦，先抢先赢，让大家参考。接续我们再来看的也是3C 相关的议题，大家都知道现在诈骗猖獗，尤其最怕的就是可能像手机啊、像简讯，都是很多诈骗的一个媒介。所以现在3大电信就提出了要来增加防范诈骗的方法，也就是7月1号开始导入隐藏号码来电语音的警示。代表说你在通话接通之前会听到7秒的语音提醒，如果这一通电话是隐藏号码的话，他会跟你说像是国语版的这一通是隐藏号码电话，请注意，或者是台语版的是要注意因为我不太会念这里号码要怎么讲。好，那再来看看中华电信就提到为什么这样做呢？是因为要持续强化用户通讯安全的防护。远传呢，则是提出一个数据，说在2025年的时候，累积拦阻110万通境外诈骗电话，2900万则的诈骗简讯。以上也是让大家参考可能让家中的长辈稍微的有所防范。最后再来看到的则是刚刚我们提到说，现在游戏要涨价之外，来看到 Sony 现在也说要停卖实体的光碟，因为大家知道像 PS5 啊、像 PS6 等等都有分这光碟版或数位版嘛。不过他们现在提到要把光碟版现在全数从2028年1月开始变成是数位版的。不过就引起国外一些的厂商认为说好像不太合理我们来看像英国的达美乐就说他们也是玩笑话，就说像2027年4月1号开始要停止制作实体披萨，改成数位的披萨接下来大家就下载披萨代码之后，靠自己的想象力就可以拥有各种口味的披萨。西班牙的肯德基也提到甚至做出 PNG 的图片版数位炸鸡，而且还推酱料 DLC， 也就是这个游戏常见的下载扩充内容，每种酱料都要另外购买，这样的说法来嘲讽说 Sony 为什么不再推实体的光碟了呢？那么也来看他们的解释，他们提到说停售的主因是玩家消费习惯已经改变，现在数位版的需求大幅超越实体的光碟。那大家是这样子吗？你家中的 PS5、PS4 等等的是数位版还是光碟版呢？玩家们最不满的就是就算你改成数位版之后，价格似乎也没有比较便宜，才引起大家的一些争议。那以上资
资讯让大家参考。如果还想掌握更多资讯的话呢，可以拿起手机扫描旁边的 QR code， 就可以掌握到更多讯息。接续我们再来看的是，刚刚呢很多人说喜欢宝可梦嘛，现在美国最近就频传宝可梦卡片的抢案，窃贼就锁定这些集换式的卡牌，在二手市场呢容易来销赃之外，甚至爆出稀有的卡片暴涨3倍，今年初在美国拍卖一张台币5.44亿元。3名蒙面歹徒闯进加州湾区这间商店，翻箱倒柜，抢的不是首饰或是精品包。Leaping over the display cases and going straight to their target, Pokemon cards. 犯案时间短短39秒，卡片装进塑胶袋就跑，抢走价值约44万台币的宝可梦卡，这已经是当地第2起类似抢案。It's easy to move on the secondhand market. It's not traceable for a large part. And cards like these ones can be worth a lot. We found since June of 2023, some of them have tripled in value. 窃贼眼里销赃套利的新宠儿，有些未拆封的卡包在美国炒到上百万美元。集换式卡牌早在电玩游戏普及之前就已经风靡过，昔日的爱好者是为爱收藏。You don't have to play with it. You just buy it, you put it on your shelf, and you look at it, it's going to bring a smile to your face. I remember my dad used to tell me, you better enjoy this time of life, because when you get older, it's a different world. 大人世界还真难懂，如今宝可梦卡甚至比运动卡成为更热门的投资标的，收集为了投资。This Pokemon card sold for almost $17 million in February 2026, the most expensive trading card ever sold. Since 2004, some Pokemon cards are far outpacing the broader market. For example, this card, if it was in perfect condition, would return significantly more than the S&P 500. And now, investors and celebrities are taking notice of the now $100 billion market too. I thought it was nuts. I said, why would anybody pay $1 million for a piece of cardboard? He said, you don't get it. 华尔街投资人也是看不懂啊！就算宝可梦是全球营收最高的 IP， 一张皮卡丘投资报酬率居然比标普500的年均12%还高哎，这是天方夜谭吧 Card collecting always involved a treasure hunt, but social media has taken that to another level, leveraging the excitement of chance to build hype and garner views. Box break culture, where people record themselves opening sealed products, has exploded. 这波热潮始于疫情期间，投资人找替代的资产，成年人找回儿时乐趣。2020到2025年间，集换式卡牌总支出就成长350%。For a card to be worth thousands, it must be an absolute standout. Like rare or vintage cards like the 1998 Pikachu Illustrator or the 1999 First Edition Charizard. 不同的卡牌就像是股票，市值有高有低。至于要如何估价 ，CNBC 的记者带着童年收藏的宝可梦卡来到纽约动漫展评价等级。So I got this card in I think like 99, 2000 for Christmas from my mom. She went to our local trading card shop and bought it for like $100. So fingers crossed it's worth at least that. It's a process called grading, sort of the gatekeeping of value. The difference between a grade 9 and a grade 10 can mean thousands of dollars. I really want that holographic Charizard to be a pristine set. And then we'll take them to our headquarters in Florida, which is where the grading happens. Two people actually end up looking at the card. Okay. They put it in the slabs and then send it back to you. And it'll be exactly like this, where it has the label, what you got on the grade. 结果记者的雷射喷火龙只拿到7级分，反倒是中间这张远古梦幻就拿到10级满分评级。接着重头戏是请拍卖行估价到底值多少钱。I'm gonna guess that you've got on a low end $1,000, a high end $1,500. The Ancient Mew is the more common variation. If it has the Nintendo misspelled, then it'd be significantly more. 就算是10级分的卡，价差也是很大，有特殊之处才有天价的增值空间。I actually just sold a card this week. It was a 1997 platinum medallion card. It was worth about $5,000 in its condition. That's like the big question, right? Like, how much would a card have to be worth for you to say, I'm okay parting with this? I have a card that's worth $50,000. It's a great card to have in my collection, and it'll sit there, but if circumstances change, I have this emergency fund essentially sitting there waiting.
但是宝可梦卡本质上还是收集品，流通性很受限，有行也不一定有市，估价高也不代表有人买。Most trading cards have little resale value, and the slightest damage can cut value significantly. The market is also subject to high transaction fees and counterfeits, and can, of course, be very volatile. I wouldn't say go put all of your money into that. Those maybe if you were really, wanting to go all in. 毕竟支撑这些宝可梦卡价格的是善变的大众流行文化，不是真金白银的企业获利。这热潮要是退烧了，卡片终究只是卡片。体育者这么道。好，我们刚在留言区跟大家来互动说，油品出问题的话，大家应该怎么做呢？那么有2个选项是最多人选的。第一个认为说是出事品相刚吃完，可是不害怕啦，觉得吃不死人。第2个是外食或自己主动难逃，所以干脆就多吃花椰菜来排毒。那接续我们再来跟大家来互动喽。3则新闻让你们来选，想要看哪一则呢？首先第1则是大陆新疆因为高温融雪引发洪灾跟土石流。第2则是被墨西哥的球迷干扰睡眠，英格兰3-2挺进到8强。第3，韩剧《鬼盖》开播了10年，4大主演要打造综艺。3则新闻，大家想看哪一则？欢迎在留言区告诉我们，稍后就会进行播放。好，接续我们再回头来看看是苗栗的苑里有民众车辆失窃，警方展开搜索，在介寿路发现车辆行踪，沿路追捕了47岁的张姓男子，还发现他不止赃车，还酒驾毒驾。来看现场。前方车辆靠边停车。警方不断鸣笛广播，前方黑色休旅车不停，还加速逃跑。后边停车。远警追车了5公里，直到驾驶转进小巷，被车辆阻挡。原来这名男子开的是赃车，身上背着2条通缉，还涉及酒驾毒驾。7月5号上午，苗栗苑里有民众报案，表示自己出门找朋友忘记拔钥匙，没多久车子就被偷了。辖区警方接获报案，随即展开搜索，20分钟内找到了车辆踪迹。警方逮捕张姓男子后，初步筛检，酒测值超过法定标准，毒品筛检亦呈阳性反应。经进一步查证身份，发现张嫌另涉嫌毒品及洗钱案件遭通缉。原来张姓男子是通缉犯，有洗钱、毒品前科。这次喝酒酒测值达0.26，毒品快筛呈安非他命阳性反应，还敢偷车上路，被原警以窃盗、公共危险、毒品等罪嫌移送苗栗地检署侦办。TVBS 新闻谢国金、苏泰莹、陈维仁苗栗报道。再来看看，又有毒驾发生在台中的火车站。今天凌晨出现警车追逐一台车辆，驾驶被拖下车，发现车内藏有安非他命毒品，唾液快筛也呈现阳性。那么他毒驾上路，路过的游客知道之后都很害怕，担心说走在台中或者是遇到毒驾或是交通状况，到底该怎么办？2部警车包夹银色车辆，远警冲下车，立即将驾驶拖出车外压制，一瞬间吓坏不少民众。驾驶还不断挣扎，因为他涉嫌吸食毒品，开车上路，还在台中火车站前方，根本拿生命开玩笑。我想一直奇怪，伊唔知伫倒位，嗰度是安尼呼呼叫叫咧，伊就规个来到遮都要在动起来，声音真大声。警笛声大到许多居民都被吵醒了，纷纷跑出来查看。就在民权路知名烧肉店前方，6号凌晨2、3点左右，26号的阳性男子驾驶银色车辆，没开大灯，跑给警察追，没想到车上藏安非他命，还有 K 盘，毒品唾液快筛呈现阳性反应，还一路在市区追逐了6分钟。是台中人，但是刚来还是会有一点怕怕的，像类似毒驾或者是一些就是交通的状况都蛮害怕的，就是担心会不会就是走在路上会不会有一些突发的状况。所以你也感觉讲安尼危险真正嘛是有危险性。对啊，又是毒驾，而且又在台中火车站前方发生。刚好这次警车市区追逐吸毒开车的阳性男子是在深夜，没酿成其他意外发生。要不然，如果在白天人来人往，后果不堪设想。虽然阳性男子最后被以妨害公众往来安全罪以及公共危险罪嫌送办，但毒驾事件频繁发生，民众走在路上都提心吊胆，不知道毒驾意外什么时候又会在身边出现。TVBS 新闻从领声台中报道。
再来看街头发生了大乱斗，桃园中坜一处路口，昨天下午爆发一场肢体冲突，两个人在停红灯的时候轮流对打，其中一名男子挨揍的时候还帮忙扶着对方的摩托车，让目击民众觉得也太猎奇了吧。不过远警到场后发现这是误会一场。街头格斗赛在大马路中央直接开打，黑衣男子朝对方猛力挥拳，被打不满意，灰衣男子比出就都妈得暂停手势，现在换我了。回合互换，灰衣男子朝黑衣男子的安全帽猛揍，打到安全帽的前罩都喷飞了，还不停手。但放大仔细看，打到一半，机车都差点倒下去。黑衣男子不断挨揍，但手里还是紧紧帮忙扶着摩托车，画面有点猎奇。他们互相礼让对方打完，然后才换下一个还手，我觉得还蛮有趣，就是都是攻击安全帽，感觉手应该会比对方还要痛。不过这场街头对决其实根本是误会一场。事情就发生在5号下午接近4点左右，灰色衣服的中性男子行经桃园中坜中华路2段路口的时候，疑似遭到不明人士逼车，结果到了停红灯的时候，误以为旁边的卢姓男子就是刚刚逼他的那辆机车，两个人发生口角，但是肢体冲突一触即发。卢姓男子先朝对方挥了一拳，结果直接被踹飞，两个人就在停红灯的期间展开回合制的互打。双方虽不提出伤害告诉，全案仍依社会秩序维护法依法就办。目击民众把影片PO上网，也引起热议，直说这根本是最讲武德的对打。黑衣男都被狂揍，还在帮忙扶机车，难道这就是最后的温柔吗 ？TVBS 林志伟、陈真桃园采访报道。好，我们要谢谢网友进城，他抖内给我们300元，提到说上礼拜5本来想要抖内，但是怪怪的，所以现在补一个，希望说仙女忘记喝水，还是要多补充水分哦，提醒大家也要多多补水，谢谢进城。好，接下来我们再来看的是呢，现在社会上的议题，台东的玄济宫5号傍晚6点左右，被人开着小货车一次泼洒10桶的秽物，当时呢有信徒见状上前来阻挡，双方还一度发生了推挤之外，警方获报立刻展开调查，1个多小时之后，就在大武乡把这一名要返回屏东的嫌犯拦下来。驾驶开着小货车才刚抵达现场，立刻乱成一团。原来这时有人穿着紫色衣服，却载着秽物来到台东的玄济宫泼脏，结果遭信徒阻挡。重点是，这已经是最近的第3次。原来玄济宫上个月23号深夜遭人攻击后，这个月2号又有一次，没想到短短不到1周，5号傍晚约6点左右又发生了第3次，而且这次泼脏数量还来到10桶。本分局迅速掌握涉案外辖车辆，并与大武分局联合查缉到案，依法侦办。还好，警方获报展开调查，1个小时左右，就在台东太麻里附近找到了正要返回屏东的嫌犯。他表示，因为曾跟信徒在网络互呛，才会到场泼脏泄愤。只是，就算嫌犯落网，事发隔天，信徒仍早早排班在门口架起伞墙，而当地民众也跟着人心惶惶。因为老人家都去工作啊，现在又是暑假，小朋友都乱跑在部落。有的车子一经过都要小心一点了。不管在交通的动线，还有在安全治安的部分，也确实制造我们地方的负担。由于刚进入暑假，除了台东原本就有许多活动，如果再加上滋事群众，恐怕都会一再加重警方负担。因此，当地民众也纷纷呼吁外界理性面对，别让这场纠纷继续的剪不断，理还乱。TVBS 新闻古和纯台东报道。好，下雨天提醒大家走路也要多加的留意安全。昨天傍晚，有一名妇人经过捷运南势角站4号出口外面一处斜坡道，突然滑了一跤，头部还撞到地面，紧急送医。现在捷运局也处理，要纳入改善工程。
外头下着雨，有一名妇人缓缓走在人行道，偏偏当她双脚踏进斜坡，瞬间往前滑，重摔倒地，头撞到地板，一时间爬不起来。不少人上前关心，也帮忙叫救护车。案发现场就在南势角捷运站旁边的这个斜坡道，有一名女子她要穿越马路，没有想到呢，疑似因为地面实在是太滑了，就在这个位置摔倒在地，也吓坏了周遭不少的人。5号傍晚5点半，年约60岁的妇人在捷运站出口瓷砖地失足跌倒，救护员到场时她还清醒，但有点想吐，送往双和医院治疗。附近店家就表示有不少人在这摔倒。我是前天看到就2个老人家摔倒了，瓷砖走摔倒而已。有的人其实又会用跑的，然后或是没踩稳，只要下雨就很容易看到。对，因为他那个时间很短。大家所以有时候要赶着要冲过去干嘛的，或者从那边要冲过来都有，就跌倒了。实际测试，当人行道瓷砖上有水，水会在鞋底和人行道之间形成一层水膜。如果瓷砖表面又有灰尘或是油污，一旦踩下去更容易打滑。要是鞋底本身不防滑，整个抓地力也会大幅下降。自己注意就好了啦，鞋子也可以啦，就是比较说防滑的鞋，像我们这种年纪大穿一下比较防滑的可能会比较好一点啦。捷运局回应，妇人摔倒的位置是在大楼建筑线范围之外，当年是由开发案建商铺设的瓷砖。新北市府养工处6月底已经召开会议，把捷运路和和平街的坡道纳入改善工程，希望可以改善问题，避免又有人在下雨天在这摔跤。TVB 陈慧姐新闻报道。好，刚在留言区问大家想看哪一则新闻，那么有56% 的人都选择接下来这一则，也就是大陆新疆，因为高温导致昆仑山脉融雪，水流就从山区直冲而下，引发洪灾跟土石流，还有来自江苏的3口之家到新疆网红公路自驾旅行，刚好就遇上山洪爆发，母子下车来避险的时候被洪水给冲走，失联将近1周之后，在下游水库被发现了，但是已经罹难。恐怖洪流夹带碎石直冲而下，新疆受高温天气影响，昆仑山脉融雪加剧，大量水流一路往山下冲。江苏一家3口就因洪水遇上生死瞬间。新疆网红 S101公路突发山洪，江苏一家3口自驾出游，截至7月4日，母子被洪水卷走，失联已6天。原本趁着暑假到新疆网红公路自驾旅行，没想到半路遇上山洪爆发，车辆被洪水包围，驾驶猛踩刹车，试图稳住车身，但强大水势不断推挤，整辆车被冲到排洪沟旁，随时可能坠落。危急时刻，驾驶让妻儿先下车避险，没想到2人才刚下车就被瞬间冲走。孩子前一天刚过完11岁生日，原本是全家开心的暑假旅行。失联1周后，母子遗体在下游水库被发现，原本开心的家庭旅行，最后天人永隔。类似惊魂事件也发生在辽宁抚顺，骑着摩托车，水流就把他冲倒了，他就往下流。当时的第一反应得截一下车和人。画面可以看到，暴雨过后，街道瞬间变成湍急河流，一名女外送员连人带车一路被冲走。惊险时刻，2辆轿车停在水流下方，硬是把人拦住。我是站起来就看到他顺过去了，我喊了，我说快来人，旁边的人也就过来了。不过，并非所有人都能幸运脱困。辽宁抚顺3号到4号遭遇破纪录暴雨，市区多处严重积水，造成3人不幸罹难。TVB 新闻王金润、蔡怡杰综合报道。来看王力宏，他周末在成都演唱会摔伤，颈筋缝了39针。不过5号晚间照常表演，他也说当下不痛，但隔天剧痛。时间到，准时上台，王力宏站上悬挂道具。5号晚间不受前一天伤势影响，成都演唱会照样登场。有哭有笑，有汗有血。准备走上道具桥，旁边至少6名工作人员准备，因为4号就是在这桥段，王力宏绊到脚摔伤，撞到脸，可不容许再出第2次意外。前一天他透露自己左脸左耳一共缝了39针，实际情况到底如何？是不是很痛？当下没有感觉，因为你们都在。然后今天早上起来，剧痛，那个麻药都没了，你知道吗？但是现在看到你们，好神奇，又不痛了。台下观众也很激动，王力宏也在这天曝光了后台急救花絮。
只见他在换装期间，整个脸皱在一起。据他所说，耳骨碎了，观众听的就好痛。时间回到事发那晚，其实还有嘉宾助阵。周深的现身，大家好惊喜。事后他也发文，整场演出感受到王力宏对大家的爱，同时也期许他能够早日康复，能合体，想必很开心，但心情上却又有些复杂。就公开资料，王力宏下场演出是17号在大陆的长沙，这段时间养身体、养伤，盼尽快复原。TVB 新闻向我的蒋俊台报道。媒体人李艳秋最近被传出不能行走、晚年凄凉的消息，让她忍无可忍，就在脸书上发文晒照曝光近况，要大家别再听信谣言。资深媒体人李艳秋表示，最近接连被问是不是不能行走、晚年凄凉，让她意识到一直有不实消息在网络上传播。5号忍不住在脸书发文，表示这已经严重打扰到她和家人的生活。李艳秋坦言，这类假消息其实每年都会来个好几次，过去的旧报道被断章取义拿来赚流量，但是以前都认为不要回应就好，这次真的传得太夸张，就连很久没有联络的朋友都跑来打听，让她决定不再隐忍，直接向各大社群平台检举，要求全面下架。表示结果只是在跟机器人问答，他们只服务广告客户，并不会处理一般客服，甚至自己过去曾被恶意检举遭到停权，反而让这些假讯息一直存在，让他感到相当无奈。发文同时，他也晒出自己的旅游健身照，开玩笑说朋友都笑他平常太低调，才会有一些谣言传出。而最后他也呼吁粉丝看到假消息不要点也不要转传，强调我真的很好，谢谢大家关心。好，欢迎大家继续加入我们的聊天之外呢，在礼拜5也都会有频道会员互动的时间，欢迎大家继续加入我们，一起来支持专业新闻。接着我们来看的是失智症不再只是高龄化社会议题，最新研究发现，女性罹患失智症的风险明显高于男性，更容易因为高血压、肥胖、忧郁，还有缺乏运动跟睡眠不足等因素，加速大脑认知的退化。来看详细报道。因为就是你有这个轻微的症状，那我们现在要做保养跟预防啦，对，不要让自己再更严重。透过卫教与关怀，协助失智患者面对疾病，对已经出现轻度认知退化的长者来说，及早发现、及早介入是延缓病程的重要关键。就是我们会给他就是当下的适当的建议，然后还有当地社会资源，他愿意讲深入，我们可以针对他的不一样的地方给予更适当的建议。失智照护强调3动原则，也就是运动、互动与动脑。如果长时间待在家中，缺乏社交与认知刺激，大脑功能退化速度可能加快。失智长辈的话，我们会鼓励他要做3动：运动、互动跟动脑这样子。对，那其实去参加日照啊，他就是可以做了运动跟互动，就是跟长辈们的互动，然后老师他们也会安排一些的活动。台湾失智人口逐步逼近40万人大关，65岁以上长者失智症盛行率接近8%，其中女性盛行率9.36%，高于男性的6.35%。过去外界普遍认为女性失智比例较高，是因为平均寿命较长，但英国最新大型研究发现，多项可改变的失智症风险因子对女性大脑造成的影响比男性更加明显，包括高血压、肥胖、忧郁、缺乏运动、睡眠品质不佳、听力退化、吸烟、饮酒及糖尿病等等，都可能加速认知功能退化，提高失智症风险。失智症有一些危险因子。那包括这些抽烟啊、高血压啊、胆固醇啊这些等等啊，教育水平等等哦。那这些危险因子当中，大概女性占的比例会比较多。举例来说呢，女生这个脑部呢，这个微血管的网络的这些部分呢，在血压的些微的变化，它的受到的这个攻击的力道是比较强的，比男性强的。那所以导致说我们这些病人呢，女性患者的在这个脑部发炎方面呢，比男性来的被破坏的攻击力比较强。
盛行率来说呢，像忧郁症啊、听力不好啊、高血压，这些都是盛行率非常高的疾病。可是倒不是说真的哪一点最重要，而是所有的因子其实都应该要被好好的控制。尤其就是说，当你不止其中一项危险因子，像三高的问题就常常是可发生的如果你有三高的问题，然后再加上心情不好，又再加上睡眠不好、肥胖的这些问题的话，就会造成风险更高。医师指出，即使男女暴露在相同风险因子，大脑受损程度仍可能不同。其中一项重要原因与女性更年期后雌激素下降有关。女性荷尔蒙呢，在这个50岁以后的过更年期以后，就会失去雌激素的这个存在了。所以这雌激素呢，在原本的这个大脑里扮演一个修复啊、提供能量的角色。那在更年期以后的妇女，她这些保护网就比较没有了。医师也强调，失智症预防不该等到65岁以后，从40岁开始就应积极控制血压、血糖与体重，培养规律的运动习惯。尤其女性更应重视心血管健康管理。大部分的风险因子呢，都是集中在中年的那个时期，所以中年的时候的健检非常重要。当你看见你的健检当中的数字其实开始起变化，甚至有红字的时候，千万不要掉以轻心这些其实都是你好好的控制，就可以降低失智的风险的一个几率。失智症并非无法预防，关键就在提早介入，透过全面性的健康管理，就有机会降低未来罹患失智症的风险。TVBS 新闻李建伟、刘彦轩台北采访报道。想看最完整的新闻内容，记得下载 TVBS 新闻网 APP。